想通了以后，你就知道每一个节骨眼中啊，都不要给自己带来更大的灾难。所以呢，在这可能性的这个范畴里，用最有弹性的心态调整，去把每一样东西都让它圆满化，那也许吧。所以有的时候是这样的，你在那刹那间想不通，对吧？理不明，你就想到说，如果这样下去，如果变得更差是什么情况？一想，哎呦，这后面这火一直烧下去不得了，你可能就收了。人就这样子，是不是？怕了你才会收嘛，不会怕你会觉得我就是喜欢这样子耍性格，有什么不可以？所以，但是你不知道，你这性格后面一耍，会不会造成一失足成千古恨呢？不知道，你会不会因为家人跟你中间别扭还怎么样，出去不管是走路还是开车，因为心的这个问题，然后导致什么样的危险？会不会呢？有可能呢、啊。你多想想，你就知道要怎么样调整。但是你就会这样子的一个感受嘛。有时候一想调整，不是马上可以调整过来的，对不对？这就是平时下功夫，哦，平时就要好好的去把我们这些该练习的东西要好好的练。那在超级睡眠的系统里面啊、哦，已经全世界千千万万人是吧？这么样的淬炼，来验证这套系统是不是可以真的帮助每一个人，他竟然这答案是非常肯定，没有人会怀疑，只要你试过的人都知道就是可以改变的。那你今天在超马系统里面，你还不赶快来为你更加分，是自己笨。有时想无时，莫待无时想有时，谁也不知道你是哪一天刚好就吃错药了，对不对？没必要的，你可能就那天跟你过不去，跟自己过不去。所以人在进步中进步中就不容易退步，对吧？不进步，再不进步，然后后面可能就退步。在退步的时候，面目全非的时候，再来回来看自己，就真的忘了自己是谁了，对不对？那就要再看，为什么前面大好江山的时候你不把握呢？那后面又何必如此？这就是机遇嘛。那如果很多机遇是在原先的原始点上就我们可以选择的，那又何必那么样的挥霍，是吧？挥霍的人生，大好江山不要，就最后要的是竟然如此。早知如此又何必当初呢？所以结论，步步为营呢。每一步，每一个念头，每一个思维，都不是凭你在那边耍性格。所以今天你要不要好的生命啊，导致后面健全的灵命的成长，还是今生为人是就是在这个烽火连天下辛苦的过完一辈子，然后灵命因此而下沉，是这样子的浪费自己的生命灵命呢，还是一直不断的提升努力啊，突破成长与成就。真能够如此，那你就是人人羡慕的对象。那本来就是这样子。现在我们超马学院已经很多人都有这种经验了。你在你的身边看着这些友人啊，你的同事，很多人都对你觉得是很羡慕的眼光。因为你的成长中已经超越他们的水准。所以好事总是诞生在你身上，他们好像总是没消没有息，对不对？但是怎么来的呢？所以更加把它发扬光大。为什么呢？未雨绸缪，对吧？好要更好，好能够身强茁壮，要赶快趁及早，是不是？不要这个后面元气大伤的时候再来说我要好好的锻炼身体，来不及了。所以这就是我们平时要想通